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曼妮，今天要来示范如何加热年菜。拿出来的是芋泥贡鸭。芋泥贡鸭呢，它本身都是熟的了，所以你也不用解冻，直接就可以拿出来煎。那记得用小火，不要用太大火，因为这样很容易就焦掉。我的锅子里面呢，只有一点点油而已。那如果你喜欢吃的更脆一点，其实你油可以稍微再倒多一点。然后记得你要煎的时候，你要有耐心，这一面鸭皮这一面煎好之后，再翻面去煎鸭泥这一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不要翻来翻去，翻来翻去，因为这样子你很容易整个形状都乱掉。那这一次我们的鸭子呢，是来自台野。自己本身饲养鸭，然后它的整个生产的流程呢，都是很一贯性的作业，所以其实这个鸭肉吃起来呢，今天大家的回馈都还不错，因为觉得没有传统中觉得鸭肉的口感啊应该是硬的，其实不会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台南站所啊有强力推荐的商品，甘蔗鸡，因为甘蔗鸡它吃起来就真的是。让大家每次吃就是每次赞叹，然后甘蔗鸡它其实有限定，所以你要订的时候要快，不要错过。那它使用的是源于牧场的黑鱼土鸡。那接下来就是这个氧气人参全鸭煲，今天在站所试吃这一道啊，它一样也是锅盖一打开，大家就哇，好香哦。我们选用的呢是台湾在地低密度饲养的红面斑鸭脖，那搭配的中药材有人参、当归、川穹、红枣、枸杞，所以整个汤品你吃起来，你的鸭肉是软嫩的，不会柴，所以大家吃起来都会觉得很惊艳。鸭肉吃起来可以这么软，所以这一道氧气人参全鸭煲非常的推荐，强力推荐给大家。我们的年货预购到11月21日，那其中有一些商品都是有限量的，所以大家不要忘记，赶快去站所订哦。就这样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